妈，那么热的天，你带我出来干嘛？哎，中午有事情干嘛？陪上你吃噻。这啥呀？稻果车。这个拿来干嘛的呀？这个拿来做菜，你吃过没有？这不会扎嘴吗？好，我弄你吃嘛，你都晓得它会不会扎嘴噻？妈，你不会给我做黑暗料理吧？放心，我的技术你还不放心吗？不放级心。别的。奶奶，这个能吃，这个刺能不能吃啊？我妈说这个能做成东西吃。稻果车，稻果吃啦。这个挤水茶。你怀疑我的技术吗？这嘞？不是我怀疑你的技术，你的技术本来就不咋地。哎呦，这啥子玩意儿？你们能夸我？妈，我看一下你这个到底能做什么？你做啥子嘞？糍粑。哦哟，我妈是不是整我？她说这个能做成吃的。好吧，这个不是给你准备的哦，好吧，是给你老汉我准备的哦。老张，把这个饭给我包。哦 ，OK。放桌子上。对。哇，有点烫人哦。这个糍粑还可以拿来煮水喝，现在好多地方找都找不到了。把这个糍粑剁跟猪心糕。妮儿啊，你千万不要辜负我哈，辜负我我都要扎你的心。哦哟，好嗨嘞！你应该说今儿这个找你弄个心给你吃，插沾点儿的心啊。哦。对，沾点儿心嘛。有寓意的啥子的菜？你老公要是不懂的，你都做这道菜给他，他立马都晓得了啥子意思。你在提醒我，偏在逢年过节啊、生日那些啊，该买小礼物的要买。啊，这些东西不是你应该的吗？是不是？感情需要培养，需要有惊喜。冷水下锅炒水，加点料酒。你给我看到猪心，我好行。好。曹长。在的，那边你给我淘点红花椒回来。爸，这么多够不够？够了，够丢给他看看。煮好就漏起来，要把翅膀拿去了，把嫩都把它切出来，煮到这面一头。不是海鲜。切成薄片，越薄越好。你看夫妻肺片里头都有这个猪心，好久我整一个的吃嘛。对呀，为啥子夫妻肺片里头有猪心啊？为啥子有心啊？晓不晓得？因为两口子相处必须要有心，是吧？说的难听点对是。哦，就是。早上你要多吃2碗饭。再把它凉拌起，来点醋，少来点蒜子、老姜、小米椒，再来点我的油泼辣子，用之前摇一下，因为海椒面它会沉淀，摇一下它更均匀。我们这个油泼辣子是好油、好花椒、好芝麻淋制的，真的闻一下都好香。拿来拌凉菜安逸得很，像我四川人喜欢吃凉菜，拌超市那些，尤其是吃豆花饭都可以用这个做蘸水。我们这个海椒水是没得盐味的，你们凉拌菜的时候稍微的加点酱油就可以。你看这个油都很浓稠，来点姜丝丝儿，再来点葱花儿，凉拌猪心1份儿，上菜。吃饭喽！妈，你的刺呢？真没看到。走这了，这不肉吗？你吃下嘛，你吃下来。糍粑都在肉头。那个糍粑经过你妈的计时的就49个小时熬，然后你把它熬化呀，熬成水，然后就融到这个里面。吃出来没嘛？狗逼！你会买嘛，皮哥？我小儿花生不进哈。那来去了6万的。儿子，你咋这么单纯呀？单纯是好事嘛。你在这入，你这儿的出去上班了，你遭骗。那个凉菜真的可以嘛，好吃好吃。你这有饭店头的味道，这个肉。明早上赶场去买个猪肉壳，用来煮来弄凉拌。我二趟默默来几条把你煮那个回来等下。那儿的事儿，回国也说是吃猪肉饭。你吃不来嘎？吃了去。